再来看，近日西安的王女士被一条刷单兼职短信吸引，在短短几天的时间就被骗12万元。随后王女士在当地派出所报了案。就在警方展开调查的时候，11月6号，她又一次走进派出所报案，称自己又被骗了5万块钱，连续被骗。一起看看究竟怎么回事。她在这个陌陌上浏览这个朋友圈的时候，发现有一个网名叫扫黑除恶，他看了对方的这个朋友圈，发现这个朋友圈里面好多都是发的一些都是咱公安内部的一些照片。由于之前被骗了12万，在报警后等待警方调查处理的空档，王女士便主动和这个名为扫黑除恶的网友了解了天儿。对方自称他是西安市公安局扫黑办公室的，王女士便将自己之前被骗的遭遇告诉了对方，希望能够尽快挽回自己的损失。对方告诉王女士，追回这点钱很容易，但是需要运作费。听着被骗的钱能回来，王女士便一口答应了对方的要求。她就陆陆续续给人家转了5万多元，后来就发现这个人突然一天就消失了，再也联系不上了。此时王女士才意识到自己又掉进了另外一个骗局。通过大量的走访调查工作，雁塔警方很快便锁定了嫌疑人身份，随后民警将正在上班的嫌疑人杜某抓获。据杜某交代，他本来想借警察的身份在网上交友，但看见王女士的求助之后便动起了歪脑筋。目前犯罪嫌疑人杜某已被西安雁塔警方刑事拘留，案件还在进一步调查中。